彤彤说今天是圣诞节，圣诞节妈妈画了一个圣诞老公公，说圣诞老公公今天给彤彤什么礼物，有没有给彤彤礼物？给彤彤做了水煮蛋，说水煮蛋，不说，你干嘛？你表演什么？啊，龙龙，你吃这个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饼，里头有虾虾，妈妈做的饼，妈胡乱做的，妈妈不会烙饼，随便乱做，好吃吗？好吃。嗯，真好混，随便乱做也吃，那你蛋还要吗？你不要我吃好不好？放嘴。妈妈吃吗？放嘴喂。放着是不是？放着。龙龙吃？龙龙吃吗？放着。好了，放着。你今天圣诞节你要做什么？说妈妈有给你买礼物吗？有没有？还是妈妈就做饭给你吃当礼物？说妈妈煎的这个饼看起来卖相不佳，我们还以为是饼干。我们圣诞老公公的英文是什么？圣诞老公公的英文是什么？ Santa Claus。 Santa Claus。 圣诞老公公说什么？ Ho ho ho。 圣诞老公公说 Ho ho ho。那你会唱圣诞老公公的歌吗？ Jingle bell, jingle bell, jingle all the way。 会不会唱 Jingle bell。 还不会唱，在吃饼，这么开心。